大家好，咱今天还接着上集说那菲律宾的事儿。你看上集都说到8月26日了，这有人说我讲的慢你要想听快的呢，你去找那猴子经理去。那咱这种讲法，那就是把这所有的细节给你串起来。你看国际事件最怕的就是蜻蜓点水，东出一棍子西出一棍子，你事儿都串不起来，那你不是白看了吗？你就像这8月26日，咱在南海菲律宾巴拉望岛附近击落了一架4旋翼无人机你看这事儿不是我编的你上网可以查。那同时又有一架运9电子侦察机闯进了日本岛的领空，新闻上报的是男女群岛附近。如果我要讲得快的话，你可能一辈子都认为那是男女群岛附近男女群岛在哪儿呢？你把那地图打开，你绝对看不到它的男女群岛，因为太小了，而且呢男女群岛呢是个无人荒岛，根本没有任何战略价值。你说咱的电子侦察机跑那儿干嘛你要是有这种疑问，那你就把那电子地图给展开，然后你就发现咱那电子侦察机去的那个位置东北方向130公里左右，就是美国在日本最大的战略级海军基地佐世保军事基地。这佐世保海军基地是可以停航母的，而且是离中国最近的，那就是咱的战斗前沿。那佐世保海军基地可不仅有船、空军、导弹一应俱全，那可是美军在亚洲最重要的军事基地。一旦美军在佐世保失守，那可以说整个日本本土将沦陷一半，美军将在亚洲退居到横须贺港。您可以看一下那横须贺在哪儿呢？那横须贺可在东京湾呢。那要是大漂亮的战略前沿退居到东京湾，那相当于第二岛链失守那什么京都大阪呢、广岛福冈冈山呢，那全都不要了。所以说这佐世保军事基地那就是大漂亮在亚洲的命门所在。当然了，那亚洲有俩命门一个是佐世保，一个横须贺，这俩要是丢了，那什么延国基地三泽空军基地后木海港那都不足为患。所以这8月26日咱那运9电子侦察机去了，就离那佐世保不到130公里。这从日本自卫队网上可以看到，咱这架运9电子侦察机是从上午10点40分开始在男女群岛东北方向盘旋，一直盘旋到下午1点15分离开，大概持续了2个多小时。但是新闻上说进入日本领空的时间仅为2分钟。从以上信息你可以得出一个结论，那咱那运9电子侦察机是跑那荒岛上侦察去了吗？那男女群岛东北方向140公里，那就是佐世保美军基地。那咱那男女群岛东北方向盘旋2小时，那是干什么呢？你但凡要是有张地图，你就知道那运9是去干嘛的，那目标是谁。但是你看这新闻无论是美国还是咱们，只提男女群岛，那不提佐世保那这就叫春秋笔法。那以前我就说了嘛，那只要是熊猫占便宜的事儿，那他总是往小了说，那只要是他吃亏的事儿，那或者是亏还没到眼前呢，那都满四处吆喝去。这就是民族性格。那大漂亮为什么不说呢？那他怎么说？那我亚洲最重要的军事基地被那熊猫给偷家了，那我还怂的一批，那佐世保的飞机一架都起不来。那后来还是让本子家的鹿儿岛空军基地起飞了几架 F-15 和 F-2跑过去救场去了。结果那本子明显消极怠工，你说你 F-15 都上了，还能让那运9徘徊2个小时你倒是打个照明弹呢，你撒个拨片他本子什么都没干。这一点确定他确定是什么都没干。至于为什么没有采取措施我想呢有2个原因。一个是心理原因这本子呢其实也希望熊猫怼那老美一看这熊猫开着电侦察机搞那佐世保了，哟西好事搞死他那狗娘养的。这王八蛋在我们家这么多年也没干什么好事，就知道强奸女高中生。另一方面呢是那本子的 F-15， 你靠近运9电子侦察机它有一定危险。那为什么呢？以前我的电子战里面讲的有，那机载的电控设施万一要被干扰了怎么办？所以呢那本子也是出工不出力。所以这事后大漂亮也很生气，就怼那本子你这王八蛋，你出工不出力，你看那熊猫的飞机都跑到你们家了，你连屁都不放一个，去给我抗议去。那本子说呢，我抗议什么呢？
他明显是怼你左世宝的。那大漂亮一拍桌子，那他怼我左世宝，那他不得先到你家吗？他侵入你的领空了，2分钟也算啊，去外交抗议去。那本子一听，那内心就好笑啊，他怼你2个小时，你屁也不吭声。他进我家领空2分钟，你让我怼他去，那感情你是不敢吭声啊。后来呢，这本子呢就捏着鼻子啊，提出了外交抗议啊，你熊猫你入侵了我的领空，抗议了一下。结果咱外交部都不搭理他，心说我去你领空，这正主没出来，让你出来挡枪来了。看来那正主连吭一声都不敢。那你看，这就是8月26日发生的事情，打下了一架无人机，去搞了一下左世宝。那讲到这儿呢，那咱再跑个题。这上一集啊，我讲到了无人机被咱们的激光给搞下来了。这评论区有很多人提出异议，说那新闻上不是说用那个什么电子枪给打下来了吗？无人机干扰枪。这个首先我解释一下，没有任何一家官媒说是用什么打下来的。那电子枪呢，那只是一些博主的猜测，但是显然这种猜测呢，它不合理。用电子枪打无人机，那必须是近距离的，超过1公里，你别说超过1公里了，超过500米，那就有一定困难。因为那电子枪发射出去的信号它不是线性的，它是一个半球的面，所以呢，随着距离的增加，那无人机干扰枪的信号会以指数级的下降，它干扰不了远距离的目标。因此呢，从俄乌战争上来看，这种近距离电子干扰枪对那4旋翼无人机你说有用吧？也有点用，但是用处不大。为什么呢？因为那玩意儿它绑着炸弹对着你扑上来的时候，等到你看见它发现它的时候，那已经到你眼前了，你根本就没有时间反应。所以我说了，从距离上来讲，它不可能是电子干扰枪。那除了电子干扰枪，还有一种东西可以做到，那就是我以前讲过的定向能武器，就是冲着一个方向发射高强度的电磁脉冲信号。那这样的话，那别说那小无人机，就是那反舰导弹来了也不行全完蛋。但是咱那海警船上不可能装这玩意儿，你说装激光武器我信，你说那海警船上装定向能武器，那我感觉都有点疯。那种东西，那只有055、052D 上可以装的有，那其他型号的船呢，发动机它都不一定带得动。所以综上所述，再结合国外的一些报道，可以8、9不离10的判断，只能是激光武器。那激光武器在动画片里那是高端货，但是在现实中，咱们家都烂大街了都。那不是前段时间还有个理工男，为了省蚊香钱，自己搞了一个激光打蚊子的机器，而且各地市的林业局都用激光打树杈子去了。所以8月26号那一天在南海打无人机那回，那8、9不离10就用激光干的。那这一点你完全不用怀疑，那怀疑也没意义。你真正需要怀疑的是，那8月26日咱们派去那架运9电子杀机是什么型号的？就是那天去搞那左世宝空军基地那架。这个事儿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新闻刚出来的时候，最先的是日本人报的，说的是运9 LG。那后来咱们也承认了，但是后来所有的稿都改成了运9 Z。正在这俩稿互相打架的时候，这小本子呢发出来一图片，那一眼看上去那就是运9 Z。于是从那天起，这所有的新闻呢都变成运9 Z 了。那我是怎么看这件事情呢？那本子的自卫队发出的这张照片确实是运9 Z， 但是这张照片我眼熟，应该在去年或者是前年我就曾在那自卫队的网站看见过，所以这张照片应该不是那8月26日拍的你看这照片拍的特别清楚而且蓝天白云，你都能做那杂志的封面。你说那本子为什么要展示那以前拍的那照片呢？那以本子的脾性，他不会拿那老照片忽悠。那这只有一种可能，就是那本子或者是那大漂亮想掩盖什么。那他能掩盖什么呢？那就是运9电子侦察机那他还能掩盖什么呢？那就是掩盖型号那运9 LG 和运9 Z， 那从那外形上来看，那差别大了。那你说那本子为什么要用假照片掩盖型号呢？那因为运9 Z 和运9 LG 那它不是一回事，功能不一样。那你想理解这个东西那咱就得讲干货了。你说我不想讲这些干货，那听懂的没几个，
那而且还容易过不了审。我更希望是揉到评书里讲。那但是没办法，那要想说明白为什么是运九 LG， 它不是运九 Z， 那就必须得讲细节了。那听闻的禅现在全网加起来得有3000万粉丝了，这有男有女，有老有少。要想让每个粉丝都能听明白，那我只有用大白话的方式给您讲。那咱先讲的运九 Z 电子侦察机。那这运九 Z 是干嘛使的呢？那其实它的作用呢，和那老美的 EP3 差不多，就是主打一个侦察。你看那 Z 嘛，都是侦察的意思，侦就是监听啊，识别目标信号特征啊，盗取数据啊，入侵个电子网络呀，篡改个雷达信号啊，就是干这个事儿。你可以看到那运九 Z 背上到处都是天线，都是小型的天线，跟那一把把刀把一样。这些小型的天线呢，就是对外接收或者是发射电磁波，可以用来做电子侦察、电子对抗、战场电磁环境监控和指挥。咱们一个个解释啊。你看那电子侦察，那说白了就是监听嘛，监听对方的电磁波信号，那看看对方都说了什么，那想干什么，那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嘛。那电子对抗，那什么意思呢？就是我发出一些复杂的电磁波信号把你给干扰了。就比如说你正和张山说话呢，我跑到你们俩中间嗷嗷的吆喝，让了张山听不见你说的什么，你也听不见张山怎么回答的，那就叫电子对抗，就是我干扰你。那情报收集呢，就是你跟那张山悄悄的说话，说今晚上咱一块吃饭去吧，去吃羊肉串。那不叫那个听闻的谈，他饭量太大，而且呢吃完还不付钱，今晚上就咱俩去，不叫他。你看我要有这运九 Z， 那我就能收集到你刚才跟张山说的什么我一听你晚上吃饭不叫我，那还得了。那于是呢晚上我就悄悄跟着你们去了，你们刚把羊肉串点上，我坐那就吃，吃完就跑，你看我目的不就达到了吗？这就叫情报收集。那战场环境监控是什么意思呢？那要真是中美开战了，那大漂亮肯定使用电子战那它就发射很多电磁信号干扰战。那这个时候呢，就需要运九 Z 战场环境监控战机它能告诉指挥部，说是哪儿谁谁谁发出的电磁干扰信号他们在什么位置，现在战场的电磁环境是这个样子的，你们怎么弄？我可以指导着你们把这个大漂亮发射电磁干扰信号的设备或者是飞机给干掉。这不仅如此，这运九 Z 还有一个强大的功能，就是心理战什么是心理战呢？就是干扰敌方作战人员的心理。那它怎么干扰呢？那说白了就是释放假情报，它可以偷着摸的冒充大漂亮家的电子信号，入侵大漂亮家的网络系统，或者是 C4 指挥系统。我只要入侵之后，我就可以冒充白大人，下达最高指令前面的航母给我掉头，去开南极去，南极那边有外星人，那运输机都从本子家给我起飞了，飞澳大利亚去。那你看这不就捣乱吗？当然了，我说的就比较夸张一些。那在真实的战争中，你稍微发布一个假情报，都可能造成整个战线的崩溃。你比如说发布一条前线战报，我们的部队在前线都死完了，遭遇到前所未有的失败，你看那绝对军心不稳，就跟那现在俄乌战争一样。你看那俄罗斯发布的消息，今天我们又歼灭了多少乌军，那基辅就在眼前。那乌克兰发布的消息呢，俄军现在已经死绝了，我们离了莫斯科还有100公里。这说一说那假消息满天飞。你看就这些消息就满足了中国那些大部分的吃瓜群众。所以那猴子经理报告大元帅那整天都在报一手消息的人，那都有市场了。你看听闻的谈从来不追一手消息，为什么？因为这个时代的消息有真有假。你看到消息之后，你别急着说，你瞅瞅，那它到底是为什么？你把这所有的事儿给串起来，找到其中的因果线，那个时候说起来就有意思了。但是想把所有的新闻发生的事件以因果线的方式串联起来，这要花费巨大的精力。所以呢，这我的节目它不可能天天更新。那要是什么时候我天天更新了，或者是天天在直播上胡扯了，那也就是我的流量到头的时候了。这事儿它不分析明白我就不说。咱说哪儿了这说假消息了你看这运九 Z 它就有放假消息的功能就是很多人期待的干货。那些期待干货的粉丝们，
那运九 Z 可以满足你们，你想要什么消息它都给你造什么消息。那以上呢就是运九 Z 电子侦察机。那以前呢我记得我讲过高新系列的电子战机，但是没讲到运九 Z， 那我就停了。为什么呢？因为当时这个我还是比较小心的，生怕涉嫌泄密。它不像现在一样，那我现在节目都审核了，只要能播出去那100%没问题。那我记得上半年呢讲到了高新7电子战机，那从这高新8以后我好像也提过，但是这飞机的平台我没提过。也就是说从高新8以后用的就是运9的平台。那这运9 Z 是哪一款呢？就是高新12，那可以说是咱们最先进的综合电子战机。但是咱们其实还有一款更先进的，1个月前还亮相了中泰联合军演，就是这运9 LG 电子战机。你看咱刚才说的是运9 Z， 那个 Z 呢在拼音里面就是侦察的侦，主要用于监听侦察，就是偷偷的搞事情。但是这运9 LG 是什么东西呢？那咱先说说它名字的由来。那 LG 呢，那个 L 的意思就是 long， 就是长距离，那个 G 呢就是汉语拼音干扰的干，阿波斯特俄夫哥的哥。所以说呢这俩字母拼到一块儿你就明白了吗？那就是运9远干电子战机。远程干扰它可不是偷偷摸摸的干事，它属于明目张胆的整活。那它整什么活呢？你得看那运9 LG 它长的样子，它和以前的电子干扰机完全不一样。它背上驮了一个好像平衡木天线一样的东西。你要是一般居民那你要乍一看起来，哎呦，这不是空警200吗？那空警200那背上也是驮了一个平衡木天线。那空警200呢咱没有着重发展它，有2个原因。第一个呢就是以前空警200出过事儿，牺牲了很多研发人员。那这个故事呢在电子战里讲的有，那我这就不重复了。另一个问题呢就是这平衡木天线当预警机时，那它有问题，它不能做到360度全向覆盖。你想那有源相控阵雷达它又不会转，它只能朝着一个面，最多是一个扇面进行搜索。那平衡木天线呢其实就是左右2个面，每个面大约120度。那这样的话呢，那机头和机尾各有90度的盲区。当然了，那飞机呢就稍微好一些，你可以做一些机动动作，也能做到全向扫描。但是那不是 low 吗？而且还麻烦，左拐一下照一下，右拐一下照一下，那对于强迫症患者特别不友好。所以呢这平衡木天线咱基本上就没用。你想那空警200是咱04年研发的一款产品，这现在20年过去了，咱几乎都把平衡木天线给抛弃了。这大漂亮家新一代预警机 E7， 这代号叫蝎尾，这雄心勃勃准备在这10年内把他们家的 E3 望楼预警机全部换装了为什么呢？因为他那个 E3 望楼预警机呢还是多普勒雷达，那现在都2024年了，那预警机还不是相控阵的，而且还号称世界第一军事强国，你这跟他身份不匹配你世界第一军事强国，你预警机是不是还上个世纪90年代出的东西？你就跟你说你大老板有钱，家里趁10几个亿结果喝完酒吃完饭之后，你在路边扫一共享单车回家了你这迅速你这气场全破。所以说呢大漂亮也知道丢人，那就换装嘛准备这10年之内嘛，咬着牙也要把这预警机升级成有源相控阵雷达，就是这 E7 蝎尾预警机。结果您瞅瞅，这蝎尾预警机上面驮一大平衡木，哎呦，这是咱04年的技术这我都不好说什么了。那这种平衡木天线咱那空警500就彻底抛弃了都，我们已经进入硕字有源相控阵时代了。你看那大漂亮还准备要搞平衡木，所以我说它有技术代差。你看我说到这儿之后肯定很多专家都不信不可能，那大漂亮家先进的一批，那不可能比咱还落后你这个情绪它代替不了现实。你看我为了查这些资料那都费了老劲了，那不说出来也是浪费。那样吧，我公开一下 E7 蝎尾预警机的参数，就是有源相控阵雷达的参数，就它那平衡木。它上面呢有4350个天线单元，每个阵面上的发射输出总功率是4到6毫瓦。这经过升级后呢，平均功率我说的是整部天线的平均功率可以达到77至1110千瓦
啊，您可听好了，是1000瓦啊，那可以说是个吃电大户。那没办法，毕竟是有源相控阵的嘛。那你要不相信呢，你可以对比一下咱的那天线的具体参数。那咱们的具体参数是多少呢？那我不便公开，那我也不知道，但是我可以肯定，要远远比这个参数要好得多，对不对？咱看数据嘛，数据说话，不要用情绪说话啊。但是提一句啊，咱不能光说好的一面，也有不好的一面啊。咱那空警500呢，那平台太烂了，你不管是运8还是运9，那可以说现在都是垃圾。这个 E7 蝎尾预警机呢，用的是波音公司的767平台，在大飞机这一块那确实咱赶不上人家。哎，怎么说起预警机来了？这不正讲电子侦察机的吗？啊，咱刚才讲的是运9 LG， 这一说平衡木天线给岔出去了。那我之所以讲平衡木天线呢，其实是我要揭露一个机密，也不是什么机密啊，就是运9 LG 上面的平衡木天线，那不是平衡木天线，那是一个巨型的电子吊舱啊！你看这语出惊人吧？那估计很多专家都在说了啊，听我的山，你胡扯！你见过那么大的电子吊舱吗？那说实话，我没见过。那咱这运9 LG 上面的那个电子吊舱，可以说是蝎子拉子屎独一份。这我可不是胡扯啊！您可以在这互联网上随便下载一幅这运9 LG 的照片，您仔细观察一下，它那运9 LG 上面那个平衡木天线，在前端有一个孔，那个孔的直径，你可以对比着运9机窗的比例，大概估算一下，这个开孔的直径应该有2米啊，至少也有1.5米。你听说过平衡木天线上开孔吗？你别说你没听说过，那根本就不可能开孔，那只有一种可能，那根本就不是平衡木天线，而是一个巨大的电子吊舱。前面的开孔是在飞机飞行的时候从前面进入高压气流用的，这个开孔后面应该有一个螺旋桨，利用从前面进入的高压气流推动这个螺旋桨，给这个巨型电子吊舱供电。那这种设计在电子吊舱界非常普遍，比如说美国的 EA-18G 上的电子吊舱都采用了这种前端开口式设计啊。为什么它要这样设计呢？其实这种设计呢，损害了飞机的一些气动性能，但好处是可以获得更多的电力。那 EA-18G 的发动机它本来就比较薄弱，那电子吊舱那又是吃电大户，所以呢，美国的电子侦察机 EA-18G 它供不上的电子吊舱的电量，那它只有搞一个前端开孔，用的在飞行中的气流吹动着电子吊舱的螺旋桨，给这电子吊舱供电。等你明白了这些知识，再回头看看咱们的运9 LG， 它背上驮的那么大一个好像是平衡木天线一样的东西，它竟然前端也有开孔，所以我可以判断它那就不是平衡木天线，而是一个巨大的电子吊舱。你想想，那运9那可是运输机啊，那按理说呢，发动机足可以给它供电了，但是为什么它前端还要开一大孔呢？还要靠那气流推动螺旋桨给自己增加电力呢？那只有一种可能，就是这个巨型电子吊舱是个吃电的庞然大物，大到你不可想象的地步。那咱以前也讲过，那电子吊舱是干什么的？那就是电子攻击用的。你不管是发射干扰信号，还是发射急速电磁波束，那都得靠电子吊舱。那在照片上你看不出来那电子吊舱到底有多大啊，但是我给你念念那运9的参数，你可以对比一下。那运9运输机机长36米，翼展38米，机高11米，最高起飞重量65吨，最大载重量20吨啊。说实话也不算太大，也就比那运8大一丢丢。那之所以运8升级成运9啊，主要是换了涡桨发动机，功率大省油。那运8的航程只有3100公里，留空时间不到7个小时，那运9呢就能飞5000公里，留空时间可长达10个小时。其实体型上区别不大。好，咱再说这运9的体格，机长38米，你从这照片上目测一下，它那根大平衡木啊，大平衡木电子吊舱吧，那得长10米，或者是10到15米之间。好家伙，那可是电子吊舱啊！这目前我们最大的电子吊舱，你说 D900，这我没见过啊，但是我目测也就最多4米，那多也多不了多少，那已经算巨型电子吊舱了。好，你再看看这运9 LG 上的10到15米，
这是要疯啊，这是。不过呢，你要是看一下这款电子战机的名字，那你也释怀了，就是刚才我说的 LG 远干电子战机。我玩的就是远程干扰，那这干扰有多远呢？那我不知道，但是在男女群岛附近干扰100多公里外的佐世保应该小意思。所以根据以上我的分析，你包括事情发生后，那最初传出来的消息是运9 LG， 那后来本子又拿出老照片硬洗成运9 Z。 另外呢，咱们官方从来没承认过是运9的哪一款，再加上上个月中泰联合军演，这运9 LG 已经在这个世界上展示了，所以没有必要再遮遮掩掩了。还有一点，就这运9电子炸机这次在日本附近徘徊的位置离那佐世保130公里，用的运9 LG 是最合适不过。你看，综合上述所有信息我个人认为这8月26日去本子家的应该是那架运9 LG。 这样的话所有问题全部合理了。那有人可能就提出疑惑了，那为什么咱在8月26号那天又是打无人机，又是派那运9 LG 去本子家呢？那大配乱家刚出的那个 EA37B 和咱的运9 LG 比起来，到底谁强谁弱呢？那这两个问题那就得下回分解了。这马上就要8月15了，中秋节在这里呢先祝贺大家中秋快乐。这说起过节那是免不了得喝点。你看这听风的禅呢又是个卖酒的你有人说了，你听风的禅就是一卖酒的。您说对了，我就是卖酒的。这我不卖酒怎么养活公司？现在就业形势那么严峻，谁有能力解决这个社会上的就业问题，谁就是为社会做贡献。尤其是刚毕业的大学生们，你想刚踏入社会，如果毕业即失业的话，这很有可能会影响他们的一生。截至今日，咱们听风的禅的团队已经解决了50个就业岗位了，平均年龄25岁就把我的年龄也给平均进去全是刚毕业的。这我整天和他们在一起，我感觉我自己都年轻了。但是我认为我还可以解决更多的就业岗位，因为我们的烈饮的茶叶马上就要上线了，不会超过1个月。现在各类检测报告基本都已经出来了，如果烈饮的茶叶上市，那我认为我还可以至少解决50个就业岗位。到那个时候，我们的公司就会扩展到100人以上。您想想，那100个大学生背后就是100个家庭，他们有了工作，有了事业，这100个家庭就有了希望。但是现在有很多人在黑我，说你听我的禅，你说好你的评述就行了，你不要卖酒，也不要卖茶叶，你应该更纯粹一些。他们的心情我可以理解，但是他们的一张嘴可以给几个家庭带来希望呢？好了，请各位粉丝们继续支持我，感谢。好了，下面开始感谢那些在今日头条上打赏我的粉丝们：高冷海燕、旭日彩云、元气书签，用户尾号6645、瑞曼雷英文应该是这么念的吧？仲夏静夜听禅说，诗意轮船淄博星，林州的阳光弹吉他有节奏，站点管理员，可信的话未必好听，如可以。天蝎钉子用户尾号5857，成竹之母多多红果老照片修复，沉静蜻蜓，谢谢您，这是我最老的粉丝。好，下面开始感谢那些在抖音发红包打赏我的粉丝们：北北、企鹅观察、爱小宝、福多多、刚子，这刚子是大哥谢谢。丁布尔、天秤座不知所云、糊涂哥、小猪劳拉 Y 这英语的 Y 木心、绿水长流、剪映、蜜糖花无可取代、妍妍、钟这是个拼音的钟、丙构、岁月了无痕、有安、凤秀秀、会算卦的文和，那一年的啤酒过期了吧这？邂逅1234阿金，随遇而安的生活，百丈八仙殿。好了，今天就感谢到这儿，我会将这些打赏我的粉丝们的名字贴在公屏上，感谢大家。
抖音。